还想跟我做回朋友吗？当然不想。我觉得我特别的幸运，小的时候遇到了你，我们成为了最好的朋友。后来我们中途散了，空白了几年。成宇，我好想你。但还是遇到。你抬起头。这是想跟你用明知爱上换你做，你看见什么了？换子，我的人好。其实我一直在离你不远的地方。我们两个已经选错一次了，这一次我们不要再选错了。有一件事必须得跟你说清。等一下，你确定你要说的是我想要听的吗？丸子，我喜欢你。那你说，什么时候喜欢我的？可能是从还没意识到喜欢这两个字是什么意思的时候，就喜欢上你了。这个人赢得冲在前面保护大家，我就躲在了身后保护他。现在我们既是最好的朋友，又是最好的恋人。不是，咱们俩现在什么关系啊？这都是哥们干的事儿，你以后别老搂着我。哦，过来。你这样可以吗？